仁爱公园永和最大的休闲绿地公园，其中同济广场启用27年后，由永和区公所进行整修，挥别过去墙面斑驳老旧的样貌，以全新的姿态加入音乐元素，并更名为仁爱公园音乐广场，邀请大家参与地方盛事。的市民可以运用这样的场地来变成是他们一个休憩跟运动的空间。那这是整个改装了以后，装修了之后，整个广场的氛围变得非常明亮，然后让民众可以更放心的在这边休憩游玩。不管是音乐家还是音乐工作者，都能够在这边做最好的展现。那希望当这些人来这边做表演的时候，大家可以踊跃的来参加，给他们一些加油鼓励的力量。庄敬高职带来青春洋溢的舞蹈，在地社团佛朗明哥舞蹈协会准备的热情舞姿，让仁爱公园音乐广场更名启用带来更多的热闹气氛。未来会结合音乐和舞蹈，相信有更多丰富的活动提供给永和居民参加。音乐广场啊，讲实在话，落成启用，我认为真的很棒，意义非常深远。因为以前这里是一个这个同济会的会所，但是那时候使用率没有那么高，但是经过整修以后，呈现的面貌就不一样。全新落成的仁爱公园音乐广场，整体意象以音乐五线谱打造，并且强调无障碍空间的设计，让公园环境更友善，邀请更多人能够到公园休闲运动，或者是参加音乐活动。数位天空新闻，新北市永和采访报道。